所基督的性命。阿们。各位兄弟平安。今仔日是7月初5，今年已经过了一半。咱做伙来孝念上帝的恩典甲慈悲，专心来敬拜，请奏乐。
心神静静，专心听候上帝。我的拯救是对伊来，只有伊是保护我的石盘，我的拯救。伊是我的宝蕊，我拢袂动摇。咱做伙来唱歌，学了上帝。咱要来唱圣诗159首。主踮我心内，无惊吓自在。请大家起立吟全首。请坐，咱同心来祈祷。慈悲疼痛的天父上帝，阮感谢阿乐你，你用你大权能的手引带阮过每一天，到伫今仔日，阮拢无欠亏。虽望有兄弟姊妹伫今年已经转去伫上帝你遐，总是阮知。因煞了地上的劳苦甲病痛，凡事拢有主你好的意思、好的安排。求主有缘牵阮的手，带阮继续跑走伫信仰的道路，无惊吓，无软弱，只有搁较警醒、搁较三听、搁较欢喜来做主的工。阮也要为着顶礼拜的会员好会献上感谢，因为主的恩典，阮顺利通过监选，互大牧师会当成做公园教会第9任的牧师。求主感动搁较侪兄弟姊妹，做伙来同心合意传福音。主啊，公园教会是一个传福音的教会，阮要搁较疼人。我嘛要对你搁较有信心，求你帮助阮。今仔日伫公园教会有3个人要受洗礼，成做你的囝儿，阮感谢阿乐你。阮嘛要伫圣餐的中间甲主结连，
恳求圣神感化阮的内心，互阮搁一遍反省，阮的所讲所做，减有合伫基督的福音，减有伫阮所徛在的位做光做盐，减有结出圣神的果子。亲爱的主，感谢你，互阮有机会搁一遍伫你的面前认罪悔改。你的怜悯，你的赦免，互阮会当袂记起后面的事，注意伫头前的事，重新来回应上帝的呼召。现今的世界充满扰乱，主你拢知，无论是战争、地动、风台、水灾，主啊，求你互阮会当伫你的内面安稳自在。每一日照着主的吩咐，尽家己的本分，毋干那顾家己的事，也关心别人的需要。伫教会中有兄弟姊妹身体病痛、心神软弱，也是家庭经济出问题，求主继续照顾，守使因平安，互因因为倚靠上帝，会当赢过这个苦难。感谢主。听阮的恳求，听阮的学乐，祈祷拢是奉主耶稣的名，阿们。这是咱的交托启应文，伫圣诗的后面，启应文第30篇。我来启，各位兄姐来应。我抬头看山，我的帮赞对上主来。伊袂互你绊倒，以色列的保护者袂拄面。上主是你的保护者，日是日头袂伤你。上主会救你脱离逐款灾难。你出你入，上主会保护你。这是咱来读圣经。今仔日要读的圣经伫哥林多后书第12章第2到第10节。我知有一个信基督的人，伫14年前，互主带去第3站天。我毋知伊的身躯有上去。也是干那看去异象，只有上帝知。我知有一个人受带到龙园，伊的身躯有受接去哩，也是干那看见异象，我毋知，只有上帝知。伊伫遐有听去用话袂当表达，用喙袂当讲出的事。下一节。我要等这个人，毋过我的软弱以外，我袂为着家己等。其实我若要等，嘛袂算是空妄，因为我要讲的是事实。毋过我袂等家己，才免得人对我的评价超过因所看见、所听见的。为着要互我无因为有看去真侪启示。至到自高得意，伫我的身躯有一支刺，亲像撒旦的使者，得甲我苦楚，互我袂伤自高得意。为着这项代志，我捌3遍恳求主，互这支刺离开。伊因我讲，我的恩典有够通满足你的需要。因为你软弱的时，我的气力才会当完全发挥。因为安尼，我特别爱夸口我的软弱，通互基督的气力点伫我身上。为着基督的缘故，我甲软弱、侮辱、困苦、艰难、甲迫害看做好，因为我什么时软弱，迄时就坚强。以上。愿主赐福听伊的话，佮照安尼来行的人，煞接赞美圣歌队所要
带来的诗歌是：主，我要对你行。愿咱大家拢会当对主到落尾。早接是讲道的时间，咱本堂大牧师要带来信息是生命中的刺。平安。在你的受恩宝座前，愿要领受主你的话语，求主的圣心，搁一摆开拓阮的心，互阮通明白主你话语奥妙的真理，互阮会当对主来行。安尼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圣尊名，阿门。真欢喜，咱今日有新的兄弟姊妹要受洗礼，真做上帝的儿女。每摆有人要洗礼进前，咱拢会邀请因来参加教会的小会，
目的就是要了解因要受洗礼的原因，更较要紧的是问因是毋是明白洗礼信主的意义。今仔日我嘛要做过一届来问咱在座每一位兄弟姊妹，咱中间有一个已经信主真侪年的基督徒，对无？咱已经信主的，请举手。感谢主，阁有一寡人还未啦吼。我想真要紧的是，咱已经信主的基督徒，咱敢捌想过基督的信仰对咱来讲有啥物意义？咱过去可能会存在着对基督信仰一款的误解，认为信耶稣基督就是为着要得到平安，保守咱身体健康、事业有成、家庭美满、子孙满堂。我想这是一个偏差的观念。咱若信耶稣基督，就会当得到好处。那亲像咱常常讲一句话，讲信耶稣会当得到永远活永生啦吼。过去一个福音的笑话讲，信耶稣会当得到一只水牛，对无？因为风台天吼，甲迄空棒一撇一画，迄个永生的字变做水牛安尼啦。所以教会外口就摆足侪人，拢要来教会安尼。迄牧师足欢喜的，讲哇，今日教会复兴啊啦。结果因讲，今日来遮有水牛通牵咯吼。过去这水牛真要紧啊，会当顺产水安尼。总是哇，无拍算是误解啦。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咱嘛爱提醒咱家己，毋通陷入去即个成功神学即款的陷阱甲试探。咱会当想，如果信耶稣，就会当互咱人生得到一切的好处，互咱一切拢顺利，比人较敖，比人较好嘢。安尼，咱的耶稣基督为着咱受定十字架死。这款的代价是为着什么？咱若跟对耶稣，会当互咱事业有成、成功、赚大钱，那安尼，耶稣所拣选迄12个门徒，跟对主耶稣，因得到什么款的好处？因敢有因为跟对耶稣，因厝内就变好嘢，甚至因就爱放弃因的工课，离开因的老爸老母。那来看，这跟对耶稣初代的信徒，因是毋是比咱较可怜？还是因迄当阵运气较歹？跟对耶稣就爱赔命，咱即马跟对耶稣就会当得到永生，得到入天堂的门票。咱敢会想讲，咱跟对耶稣一世人？就拢无搁拄着什么款的好淡淡的代志。真侪人介意听成功的见证，信耶稣，互我的病得到医治；信耶稣，互我过去的负债一切还清。上帝搁加倍甲咱，互我搁较侪稳定。信耶稣，互我厝内家庭幸福美满。我意思毋是讲这见证毋对。嘛毋是讲这见证是虚假，当然有当时咱嘛爱去真细意这见证是毋是真实。总是我要提醒大家，这见证是毋是较容易会当感动人的心，较容易会当激励人的信心。总是咱换一个角度来想，如果今仔日这成功的见证，在座有一寡兄弟姊妹，因游玩伫艰苦中间，因游玩搁伫苦难的过程，因心内敢会想讲：上帝啊，安尼我看上帝无听我，我嘛是有逐礼拜来做礼拜，我嘛是有咧读圣经，我嘛是有遵守1/10的奉献，信用圣经的教导，为什么徛伫台前做见证的毋是我？为什么我的病症，上帝你无要医治我？为什么上帝你予一场车祸意外，
将我所亲爱的、我的妇人人、我的先生、我的囝儿带走。敢讲我的罪比因较重吗？今仔日保罗伫圣经中间要甲咱劝勉，伫伊的生命中有一支刺，这支刺目的就是要提醒咱，基督的信仰毋是咱想的遐尼较简单，遐尼较简化。信耶稣就一定会得到永远活的生命，得到入天堂的门票。所以咱可能会真好奇，今仔日的经文，保罗伊到底咧讲伊身躯这支刺是啥物？真侪圣经学者咧研究保罗身躯这支刺。保罗讲，伊捌3摆求主将伊这支刺来提走，总是主敢有听伊的祈祷？看起来应该是无啦吼，因为圣经讲主并无答应。咱中间敢有人身体有艰苦的过经验，或者是生骨刺？听讲这骨刺真艰苦吼。我前一阵仔可能过头运动啦吼，我腰脊骨嘛是酸痛，坐嘛毋是，倒嘛毋是，趴咧困着，规身躯足硬腰的。有当时也亲像或者电着安尼啦吼，因为咱若迄腰脊骨酸痛，当时安尼插一个，总是人换一个角度就较好势。所以咱会想讲，保罗到底伊身躯这支刺到底是啥物？圣经并无讲保罗是什么款的病症。有的学者认为讲是伊肉体有一款无法度去改善的病症，可能是目睭会艰苦，嘛有可能是癫痫、疟疾，伊当时的环境较无好势，总是嘛有可能是心灵上魔鬼来的攻击。保罗无讲伊所患的病症是啥物，可见保罗所要讲的重点，并毋是伊到底生什么款的病症。重要的是，保罗要教示咱要安怎面对咱人生中生命的刺，以及这支刺对咱的生命有什么款的意义。所以，首先保罗就讲一个故事。第二节到第5节，保罗讲，伊捌一个信基督的人，伫14年前，互主带去第三层天。这第三层天是啥物所在？咱看会到的天第一站，过来天顶以外就是宇宙，这是第2站。第3站就是上帝所住的所在，咱讲是天堂或者是乐园。所以保罗讲，这个人伊捌去到上帝所住的所在，伫遐听见无法度用人的话表达，无法度讲出来的代志。这款的经验真神秘，这款的经验嘛真特殊。总是咱会想讲，哇，这个人真欣赏啊！吼，咱真欣赏这款的经验，会当甲上帝做伙，佫会当看到天堂。我过去所认捌的一个长老，伊真单纯，伊逐工拢来伫教会，拼教会读圣经，嘛伫教会祈祷。每礼拜伊拢伫楼骹甲兄弟姊妹拍招呼。伊捌定定甲我讲，昨暗耶稣佫带伊去倒位？去耶路撒冷。耶稣佫带伊去爱丁乐园。我讲你安怎去？伊讲两只手铁开，上帝就带伊去飞到耶路撒冷。所以讲，恁大家暑假拢出国啦，去美国、去日本，拢爱开钱，伊拢毋免开钱。耶稣免费招待伊去。哇！我听了真心酸，佫会当看到耶稣，佫会当去以色列，我拢毋捌去过。我就甲耶稣讲，我做牧师，你拣调我，你拢无带我去。拢带遮个长辈，去安尼，真美好的所在。总是伊的中心，真正是值得咱学习、咱佩服。所以上帝无因为安尼就看轻遮个长者，反倒互因有更较大的福气，会当见到主的面。所以圣经毋是嘛安尼甲咱讲，有谦卑的人会当见到上帝的国。所以咱会想讲，
保罗所讲的这个人，伊到底是什么款的人物？哇，有这么大的这个恩典，敢讲是耶稣的门徒彼得、雅各，或者是约翰？其实拢毋是。保罗讲几部，其实是讲伊家己的一个属灵的经验。因为第5节甲第6节就讲，去到这个第三站天的人，其实就是伊家己。总是保罗，伊为什么当阮世界要讲这个人是我所明白的一个人，无要讲伊家己，目的就是要互听见的人知影讲，保罗伊并毋是要偏颇伊家己这款特殊的属灵经验，因为迄当时伊所面对的这群人是哥林多教会的信徒。咱知影哥林多教会发生的代志，就是信徒之间大家互相咧偏颇家己属灵的经验甲才能，有的会晓讲方言，有的会晓去甲人医治、赶鬼等等，大家都讲伊家己的属灵经验较高、较厉害。所以保罗特别用伊家己的经验，要提醒哥林多教会的信徒，伊宁可来夸口伊家己软弱的所在，无要夸口伊有这款属灵的经验，互大家知影，掠做伊家己自高骄傲的心态。所以保罗就用伊家己生命中有一支刺来提醒咱大家，这支刺对伊来讲真要紧。有时阵，上帝允准咱的生命有一支刺，是为着要塑造咱人的品格，免得咱人自高自义。这支刺无一定是上帝对咱人的刑罚，总是倒边来讲，是上帝为着要保护咱人内心的一个工具。咱敢有骑马的经验？我的查某囝前一阵啊，几若年前带伊去这个后里马场，遐有马场，我就看迄马，哇，足大只的，比咱成人更较悬，爱着爬楼梯骑去迄马顶悬，要安怎控制这个马？其实是爱有一个马绳救咧。为什么马会听话？毋是用这绳啊，甲拍还是甲赶？是这个马绳，伊个有一个牵一个马的牵啊。牵掉伫这个马的喙内底，所以这个马的牵啊，受到这个绳的这个揪掉咧，马就知影讲，伊的喙会疼嘛，所以伊就感觉到这个压力，伊就开始停止伊的这个动作。所以骑马的人就用这个马绳甲这个马的牵啊来控制马的行动。所以咱的生命中有当时有一支刺。那亲像这个马绳牵掉这个马的牵啊，是上帝要透过人的环境甲压力，互咱会当受到上帝引带，毋是互固在咱人放纵家己的私欲，免得咱人因为家己自我的骄傲甲私心来行偏差路，失去更较要紧永远活的生命。咱人生命中的刺，是要提醒咱，这个世间有一位创造主上帝咧引带咱，毋是靠着咱家己的聪明智慧来办代志。所以我相信，伫咱人每一个人的生命中，拢有一支上帝为咱备办的刺。保罗捌上帝3摆求将这支刺摕掉，总是上帝并无答应。可见这支刺真要紧，可见这支刺有存在的需要。伊存在最上主要的目的，就是要磨练咱人的心智，互咱人袂失去军队主的方向的这款的引带。提摩太后书第2章第3节，保罗嘛安尼劝勉伊属灵的囝提摩太，伊安尼讲：你着做基督耶稣的精兵。甲我做伙受苦，咱每一个人生活中，敢有人讲拢毋捌受过艰苦？我想加减拢会嘛有破病啦，嘛有一寡恶担当的代志。咱敢会想讲，这苦难，上帝会当甲咱提走？其实苦难的目的是要互咱心灵得到成长，直到咱的生命会当长大成熟，成做
上帝合主上帝旨意的人。我过去做兵，我真够抽签，抽到海军陆战队去遐受磨练，要2冬的时间。即马少年人足侪拢无爱做兵吼，所以就惊讲啊若即个中国若拍来吼，咱台湾的做兵的遮个人吼，无法度去对抗。所以咱若要上战场，咱是毋是拢爱训练？哦，较早摕迄枪吼，啊摕咧落，都爱压悬悬。哦，啊，即个班长真可恶吼，伫迄枪面顶放一个10块银。哦，啊，袂当落落来呢吼，落落来伏地挺身50个安尼。所以过去伫做兵的过程，逐工受训练、受操练，互我生命真大的改变，就是军中的生活训练我的即个生活的即个节制，甲会当知影要控制家己的需要，即款的学习。过去捌见证讲，我伫青年时阵，因为电脑的即个控制，互我无法度来离开即个电脑的即个沉迷。总是上帝借着我做兵要2年的时间，互我解除即个电脑游戏的即款的沉迷。所以透过即个环境，互我的生命会当成长成熟，互我知影会当过一个有按照时间来去做的即款的生命。上帝对咱人的生命的操练嘛是同款。圣经并无讲信主耶稣，咱就永远未受到苦难，无个有病痛。咱像圣经遮的人物，无论是约瑟、大卫、但以理、约伯，甚至军队主耶稣的门徒，因的人生敢是拢真顺利，甚至因所受的苦难比咱正人搁较济，搁较沉重。总是因一世人军队主无离开主，最后上帝赐予因搁较济恩典。耶稣基督的信仰是要互咱学习面对甲太赢苦难、抗赢苦难，互咱真做会当倚靠主得胜的基督精兵，赢过魔鬼撒旦的引诱甲试探。这个攻击可能是咱肉体病痛，嘛有可能是咱生活中的压力，甚至是这金钱、权力、物质上的引诱。亲像耶稣要开始传福音的进程，伊伫旷野受魔鬼试探40天的时间，目的就要互耶稣离开这个使命，离开上帝。所以伫咱的生命，若有拄着这个试炼、这个试探，咱就要靠主赢过这个磨练。不过，伫这要提醒咱兄弟姊妹，咱唔通用咱身躯有一支刺做借口。我就是爱啉酒啦，这就是我生命中的刺，所以我无法度解除，因为我求主3届，莫互我啉酒，总是酒来我嘛是照啉，所以这是我的刺。其实这个刺不是要互咱真做犯罪借口，这个刺的意义是要互咱知影，咱透过这个苦难甲磨练，咱会当赢过试探。所以试探是对魔鬼来，试炼是上帝互咱的磨练。上帝要爱咱学习的是伫苦难中来倚靠上帝的快乐，不是靠着家己的能力。就亲像我要赢过这个电动的这个试探，我靠我家己绝对无法度解除。总是上帝互我经过做兵的磨练，来解除这款的试探。第三，上帝因为咱身躯有刺，互咱通明白咱人有限制，学习谦卑的功课。有当时，上帝互咱生命中嘛有一寡无同款的人，真做咱生命中的刺，互咱知影讲，咱的人生有当时需要爱做调整。亲像以色列百姓，因伫过去士师的期间，上帝为着要管福音，互这个敌人真做以色列民的事。当以色列民主来悔改呼求的时阵，上帝就兴起士师来太赢对敌。
总是当因搁一届去拜偶像，上帝就兴起才会对着，真做因的苦难。所以伫咱的生命中、人生中，有当时咱会感觉讲，哇，有一寡人，上帝啊，你敢会当卖互伊搁出现伫我面头前？真正是无法度甲伊做伙斗阵，无法度甲伊做伙做工课，无法度甲伊做伙讲话。讲无三句，我的即个心脏病就要举起来。过去我伫即场捌流行一句话：如果咱离开即个公司的原因是因为同事还是主管无好斗阵，安尼吼，你去到倒位拢共款。其实我要讲，教会嘛是共款的。咱毋通因为人的原因来离开教会，因为每一间教会拢是无完全的人所组织的所在。所以有当时，当咱常常拄着一寡人，毋管咱去到倒，共款遮的人就会出现，真做咱的刺。今仔日咱反转来想，其实咱爱感谢因。若无有遮的人的出现，咱可能会抓做家己的个性真好，真有疼心。实际上，其实咱嘛真有限。大家看我个性好啊歹，看起来敢若真好啦吼。我嘛感觉我个性阁袂歹吼。应该磨练，我青少年个性真歹啦吼，已经磨练甲差不多啊。我嘛想讲，我做牧师了后，个性应该真好。总是要甲大家坦白来讲，伫过去牧会过程，我嘛捌对即个老大人发脾气，我嘛捌对即个来教会读册这样的儿童发脾气，因为即个老大人长辈，伊行动无方便，伊个礼拜要做礼拜啊，搁要去市场买豆油，我就足生气的，都要做礼拜啊，你搁要出去，你若跋倒要安怎？伊都足坚持的啦吼，就互我骂。迄囡仔要来教会即个客服班，就饲迄牧师馆的电铃，一直饲啊吼，我就已经甲应啊，讲我要落去，伊搁一直饲，嘛互我骂哦。但是骂因了，我心内真艰苦。我甲上帝忏悔反省，讲上帝，我实在不配做一个牧者，我的疼心无够，我的耐心无够。上帝，求主你饶赦免我的罪。上帝，互我一个安慰是讲，我得爱倚靠上帝，毋是倚靠家己快乐。我知影迄阵有一阵啊，我的身体、我的心灵较衰烂，我的内心已经紧绷啊。我过去可能靠家己咧服侍上帝，因为家己个少年会当冲会当拼，总是我毋是倚靠上帝快乐。上帝借着这个人来磨练我的心智，提醒我，咱毋是倚靠家己的聪明智慧，是要倚靠上帝的灵来成做这个代志。借着上帝的心眼光，互我明白，这个生命中不断咧出现的这个刺，其实因嘛是上帝的囝儿，因嘛需要上帝的疼。所以，当咱用上帝的眼光来看待因的时阵，咱就袂阁感觉因真互咱烦心，嘛袂感觉因互咱真野善。咱会用基督的心来疼因。所以，各位兄弟姊妹，今仔日要甲咱提醒，伫咱生命中，咱可能拢有无共款的刺，总是咱要安怎来面对咱生命中的刺。咱其实毋是靠家己的能力甲快乐，嘛毋是靠咱家己的耐心。因为这拢有一天，咱会磨尽，咱会用尽的时阵，咱就爱靠着基督，靠着圣心的快乐，互咱通明白上帝为什么要将这个刺放伫咱的生命中间，咱通了解上帝的旨意。基督的目的毋是要求上帝改变咱现在环境，是要爱咱学习顺探上帝的旨意。基督的目的嘛，毋是要互咱较紧的知影。这个结果是安怎？咱是不是会当得到咱所要爱这款的要求？基督的目的是要互咱有换新的心智，互咱有换新的生命，通互咱的生命受到主来塑造，成做合主心意的人。所以，咱的主耶稣一直受十字架死
进前的前一暗，伫克西马尼园安尼祈祷，主耶稣讲：我的爸啊，若会当求你，互我免啉这个杯，毋过毋是照我的意思，是照上帝你的旨意来实现。使徒保罗同款3摆恳求主提走伊生命中的刺，总是主却甲伊讲：我的恩典够夜你通用。伫你软弱的时阵，主的气力会当真做你完全的发挥。各位兄弟姊妹，今仔日咱为什么选择礼拜时迄群阵要来教会做礼拜？甚至咱有人已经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前要受洗礼，成做上帝的囝儿。我想咱的目的毋是为着咱信耶稣来教会会得到什么款的好处，得到什么款的目的。咱上主要是爱学习顺坦上帝的主权，将咱的性命一切软弱交托主上帝。因为上帝知影咱气力有限，上帝知影咱人肉体是软弱的，少年咱人不过是土粉所做，所以上帝爱咱学习完全来倚靠伊，追求伊。使徒保罗今仔日所提醒咱的，嘛要真做咱的模范。保罗甲咱讲，就因为伊生命中有一支刺，所以伊无搁夸口家己属灵的经验。伊无搁夸口家己真了解圣经律法的知识甲知识，伊无搁夸口伊家己是犹太人即款的圣族的传统。保罗伊学习到安怎抗赢生命中迄支刺的秘诀，就是伫腓立比人书4章12节到13节，保罗安尼讲：我知影安怎过善食的生活。我嘛知影要安怎过富裕的生活，不论是食饱，或者是枵饿，或者是有剩，或者是欠缺，我已经得到一个秘诀，就是无论伫什么款的所在，我拢会当满足。我靠着耶稣基督的气力，我有气力通克服逐款的境遇。各位亲爱的兄弟姊妹，今仔日要邀请咱搁一摆来思考，望主来祈祷。伫咱的生命中，咱的刺是啥物？可能是咱的身躯当年的病痛，咱游玩咧艰苦中；可能是咱身体上的欠缺，别人无了解；可能嘛是咱眼前环境中的试炼，咱求上帝要刷走这个环境。嘛，可能是咱人际关系中逐工拄着的挑战，咱真想要躲闪，毋过要提醒咱，毋通问主讲，为什么无要刷开咱遮的苦难？咱来问主，你予我伫即支刺的中间，要学习什么款的功课？因为主伫咱人软弱的时阵，就是咱要经历上帝疼甲气力的时阵，咱是毋是愿意搁一摆主上帝来利用？伫咱生命中，无论拄着什么款的情境，无论拄着什么款的苦难，或者是面对什么款的挑战，咱愿意一世人跟对主，一世人听主，成做上帝的囝儿。咱同心来祈祷。听台天父，阮感谢你。主你知影阮无够硬，主你知影阮会软弱，主你知影阮现主时伫阮生命中的刺是啥物？阮知影上帝你现主时，互阮面对即款的考验，毋是因为阮罪太重，嘛毋是因为阮得到上帝你的刑罚，是因为上帝你要互阮伫即支刺、即款的环境甲苦难中间，经历耶稣基督你无限的疼。愿主带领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伫阮面对人生中的苦难甲试炼时阵，
阮毋是我靠家己的熬，乃是我靠上帝耶稣基督的救恩。阮知影主你的恩典够也万用，会当抗赢魔鬼撒旦的攻击。阮安尼祈祷感谢，靠主耶稣圣尊名，阿免。咱做伙来唱回应的诗歌，圣诗605首，靠主恩典奇妙快乐的保护，坚心听候主所安排道路，请咱起立吟全首。请咱犹原徛地，用使徒圣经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列岛入来受苦，定十字架，死埋葬落冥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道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们，请坐。过来是圣礼典。
一开始，咱先来唱圣诗354首，圣诗354首。咱坐咧吟就好。交予牧师。今仔日真欢喜有一位陈玉文兄弟要受洗礼伊嘛是咱天康里小组的这参加的成员咱邀请陈玉文兄弟来到头前。咱请面对徛伫遮吼，请你跪落来。阮伫的帮赞是靠耶和华的名，伊是创造天地的主宰。所听的兄弟姊妹，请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所吩咐的话。伊对死人中过活了后，还未上天大声有讲：天顶地下的权已经拢互我。所以，恁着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见若我所有命令恁的，着教示恁守。搁我日日甲恁伫地，到世间的落尾。亲像迄时，彼得叫人反悔信耶稣基督，搁受洗礼。但我也安尼对陈玉文讲，你着信，你若真实反悔，告别你的信仰，搁伫你的名来受洗礼，这个圣礼典就成做你会做得到洗清气的记号甲印证，搁表明对圣神得到顶头生来连接基督。这时，咱请会众做伙起立。有3个问题要来问陈玉文。陈玉文，当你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来告别你的信仰，请回答所问的这个问题。第一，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圣神做你的保惠师，还无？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还无？你着我靠上帝恩典，尽力服侍伊，一世人行伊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你有决意要安尼行啊无？感谢主，这是要来为陈玉文来行洗礼。陈玉文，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上帝的名。阿免。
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你一尽做成，各愿你的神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的时阵，拢通得到保全，无通嫌。阿们。这时我来宣告，但若文你已经告别你的信仰来受洗礼，我靠教会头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以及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公园小会的官兵接纳你，成做本会的陪参会员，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约的恩典，咱同心来祈祷。主必听堂的上帝，阮感谢你，已经选阮人，互阮伫圣神的感动扶持，阮会当宣告耶稣基督，你是阮活命的主。但今仔日，但若文伊愿意伫上帝甲众人面前来决志伊的信仰，受洗礼，成做上帝囝儿，求主嘛，借着耶稣基督十字架保血，洗清伊一切罪恶，嘛，互伊的性命会当因为跟对耶稣基督一世人无偏差，嘛，互伫阮公园教会所有兄弟姊妹会当成做伊信仰道路的陪伴，愿意甲伊相担行主的道路，愿安尼恳求、祈祷、感谢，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尊名。阿门。请起立，会众请坐，来面对大家。好，咱先来请小会员来接纳。谢谢。教会嘛有赠送这个纪念品吼，有这个受洗证书甲圣经哦，那毋望这个圣经会当成做你一世人的这个准则吼，跟对主的脚步。今仔日因太太嘛有来啦吼，有要赠送礼品的会当来赠送吼。太太当来做伙翕相吼。好，恭喜吼，多谢。好，请回座。这是咱要来守圣餐吼，咱搁唱一首圣诗吼，请圣餐互师者来准备。坐咧吟就好。
伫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伊若属伫伊的教会的陪传者，通三甲来守主的圣餐。亲爱兄弟姊妹，请听主耶稣对囡仔归向伊的人所讲的恩典的话。恁囡仔着我重担的人来就近我，我要互恁得到安息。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甲恁伫地。所听兄弟姊妹，请注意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讲的，因为我对主所受，嘛捌传互恁的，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暝有提饼祝谢来擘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捧杯讲，这个杯就是新约。伫我的血所设立的，囡仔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因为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当主耶稣互人卖迄暝有提饼祝谢，所以咱大声照伊的名的模样来感谢上帝。主耶稣，阮感谢你，今仔日阮照你的命令来摆设这个宴席。为着纪念主你永远的祭司，阮谦卑求你切恳圣心来圣别阮，也圣别这个摆伫你面前的饼甲葡萄杯，互阮接受这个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的恩典的帮助，会通成做阮属灵的朋友，也会成长伫你的恩典中，通荣耀你的圣名。奉主耶稣的名，阿门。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来拍破的，恁逐摆食的时阵，就爱行安尼来纪念我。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逐摆食就纪念主。在座若已经领受洗礼，无论是本会或者是其他教会，拢会当来领受主的圣餐。咱若还未洗礼，咱会当安静心来得到，望主的圣心引带咱信仰的道路。当咱摕着这个饼，咱嘛会当安静心来祈祷，思想过去主安怎引带咱生命道路的过程。伫咱生命中的刺，嘛求主提醒咱、帮助咱，会当较赢气咧。
主要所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所拍破的，咱用感恩的心、感谢来领受。主耶稣讲，主耶稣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主耶稣基督流出伊的宝血，洗净咱的罪过，因为伊所流的宝血，咱的罪无去受纪念，拢归伫主耶稣基督，伊为着咱承担。你若信靠伊。有份伫这个杯甲饼的，人拢会当坦然来到上帝面前，亲近伊，来受接纳，也做伊的百姓。毋是咱的完全，毋是咱的所做，但是因为主耶稣基督所流的宝血。但你要想这个杯，表明他已经受接纳，行做上帝的百姓，做着感恩的心，你要想这个饼，你要想这个杯。主耶稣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所设立的。今仔啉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也存着感恩的心讲，因为主耶稣基督所流的宝血，这个杯所象征的，咱已经受接纳，也做上帝的家人。这个杯是新约，伫咱主耶稣基督的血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伊，请三甲来领受。我一边来祈祷，主，阮已经领受这个杯甲饼，表明阮已经有份伫你的救恩。这个杯甲饼，也互咱受起主耶稣基督你的十字架，
你的身躯为着阮拍破，你的宝血为着阮流出，为着要互所有信靠你的人有份伫你的救恩，也受接纳，真做上帝的儿女百姓。每一遍，凡你领受这个八角饼的时阵，凡会当看见你的十字架，像腹肚显明伫阮的眼前。阮来笑念你的十字架，笑念上帝你的疼。这个疼是阮已经所领受的，而这个疼真做叫着阮的快乐，随便阮将家己本身奉献伫主你面前。为了这八角饼所表明的救恩，为了你有阮所承认、应允、完全的性命、丰盛的性命，献上感恩。我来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这是咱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恩典，请书献的当讲。主必跳弹阮的天父上帝，感谢你赏赐恩典满满。原知逐工的日子，总是有时阵会艰苦、会忧闷、会软弱，亲像保罗先生所讲的，生命中的刺。求你坚固阮的心，常常倚靠你。今仔日，愿将你赏赐予阮的金钱奉献一部分，做圣工的路用，愿你接纳。愿安尼祈求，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是来报告，请大家掀开周报第2页。今仔日非常感谢主，咱有3个人来洗礼，有黄冠云、有康木哲，还有陈玉文先生。有一个较特别的吼，
康木泽这个，他即马是大学2年升3年，啊，伊的阿公是咱公园教会第3任的牧师，叫做陈春雄，有人还会记住无？吼，咱希望讲看70周年的时阵，会当邀请伊来到咱当中无？感谢俄罗主。第2项，顶礼拜咱有举行会员好会监选，啊，感谢上帝恩典，互咱通过。啊，罗牧师成做咱公园教会第9任的牧师。第3项，台语礼拜了后，12点半，咱伫7楼要召开中集会，请中集同工来出席。第4项，拜五下早啊9点半，幸福健康站，咱会有一个课程，请65岁以上的兄弟来参加，来关心家己的健康。第5项，大神的课程，基督徒安怎来帮助人嘛，帮助家己。咱伫即个拜六7月11号9点半，伫607教室，咱甲咱的老师叫做赵文子老师，感谢俄罗主，咱有诚济的兄弟姊妹有感动要来诚做帮助人的人。第6项，新德中会中区联合书记的儿童夏令营，伫7月9到11号，要伫圣经学院来举行。听讲有风台要来，吼，请咱大家祈祷，愿上帝旨意得成，互咱会当顺利来进行，来参加，无论是学生，还是老师，还是讲员，拢会当有真大的祝福甲收获，吼。第7项，许心怡姊妹又办一个激励训练班。啊，有一个专业的教练要甲咱训练，互咱的更较有气力，更较勇壮，提升咱的生活品质。对7月7、9拜四开始，下晡有伫咱教会3楼举行。若是有兴趣的兄弟也是姊妹，欢迎甲许心怡姊妹报名。第8项，7月到9月的事工日表已经印好，伫1楼，请家己。若是有需要的兄弟姊妹，家己摕。具体消息，牧英将牧师的买祖囝第3个祖囝穆柔远姐妹，伫6月23号，因为乳癌来过身。伫7月11号有追思礼拜伫高雄，求主安慰遗孀。咱本教会有牧师要代表咱教会去甲致意，愿主保守一切拢真平安顺遂。教界消息，新德中会伫拜3下早啊10点，伫嘉南教会召开第86届的第2次的议会，愿主保守祝福。毋知各有人要补充，还是有新来朋友无？义卖啦吼，请大家会当来甲因鼓励关心吼，嘛会当来分享。以上。来，咱是咱唱祝福齐庆的诗歌，圣诗400首，愿主仍来甲恁同在。咱要连续唱2遍。
由愿徛地来领受上帝赐福。开阮道路的主，开阮生命的上帝。阮知伫阮生命中，现主时可能游玩伫黑暗中、失迷中、无望中，行袂出口。总是阮知影，阮的生命毋是阮家己来面对才会挑战，乃是由主耶稣基督你对十字架顶的死搁活，来较赢世界黑暗的权势，互阮深深知影，阮的生命毋是孤单，是有主陪伴阮，甲阮相同行，因为主你的恩典够也万用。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心的相通，甲阮每一位兄弟姊妹三甲弟弟，对即时到永世代保证。阿免。请坐，密道闭会。